亲爱主啊，我马该甘念的为世间人受苦的精神，我要做一个十字架战士，立志做一个宣教师，往普天路去，传福音给万民听。主啊，求你帮赞我。故国三月霜细寒，暖春已经到台湾。千山万水来报道，千山万水搁刷落来咧。指望基督福音团。该牧师，你台湾话讲了袂歹咯，多谢你的夸奖。李修牧师，这摆真多谢你为打教，一路辛苦陪我坐船来到河尾，免客气。今嘛，你选择河尾做你传福音的所在。愿主帮赞你，真是感谢李修牧师的斗相共。时间无早咯，我着赶紧转来去打狗，继续我的工作。我送你来去坐船，行来去。小人严清华，家住河北，自幼好文不好武，对书勤托，希望10年寒窗亮的高中，最近
咱家有来一个好手番啊，名叫马介，讲是要来传教，但是毋知要传什么教，我也真好奇，不如来去甲伊看卖咧。有人伫个无？有人伫个无？讲是番仔教，搁也有家人着爱孝敬父母，这是这位先生啊！哦，平安，请坐，来，我慢慢啊，才甲你解说啊，坐。请问阁下如何尊称？我叫做阿华啦。我有读过四书五经，感觉吼，恁这十条界真有意思，安尼真好。我来台湾，就是要报咱知影这个道理。我当人地青疏，以后就请多多照顾。介牧师啊！唔知影你即马阁有啥物问题？我的生活上一切拢 OK 啦，但是我的台湾话吼唔是真好。目前我上重要就是爱学台湾话。你若是要学台湾话，就爱对基本做起。基本对，我建议。你会当对甲囡仔开讲开始哦，但是遐个囡仔吼，看到我就走甲无伴的人，不要紧，下回我才甲你斗阵来去，安尼真好。我看日头也要倒咯，啊无我请你来食一个遐中昼，安尼咁好意思。免客气，行，来去。嘿嘿，酒啊酒，哎呦酒啊酒，迄酒是掺红壳，我着啉落醉啦啦。有诶倒东西，搁有诶咧倒南北，迄醉蒙醉，我毋捌过落行啊，过落行咧。二六甲算11，三六甲算17，年头我着空算，年尾我着拢袂得。免讲你嘛袂得。嘿，安怎讲啊？可以受亲啊！哎哟，原来就是安尼哦。兄弟啊，恁大家捌我无？我小二哥啦。嘿，我伫咧河尾吼开一间小食店。啊，若讲啊，阮的菜色吼是上界特色的啦。我特色啊！海产又搁鲜。啊，若无论是大人囡仔来甲阮买吼，拢总拢共款啦。也就是讲，动手武器来了。哇！恁来遮是要食豆，也是要啉烧酒啊？阮是要来食豆，请你点几项啊较好食的菜色。嘿，无问题，来，内底坐，请了。
路甲我准备3碗炒的2碗菜的，甲传落去哦。该牧师啊，来来来，菜拢来了，恁食看卖咧。食看卖，食看卖，啊，来来来。头家，你有盐无？嘿，该牧师啊，你明明就知影我有3个囡仔，哪会问我有盐无？头家，你予我盐好无？兄弟啊，那只熊啊，要甲么淹掉呢？哎呦，该牧师，你毋着莫讲酸笑，我阁想要加生几个囡仔咧。你若甲我淹去吼，我毋着变太监，啥物拢无。头家，是你的菜较正，我要治淹啦。歹势哦，哎呦，是要治盐啦。安尼好，我来摕。来，盐伫遮。我今仔日搁加学一句正确的台湾话。原来台湾话声调遐重要。对啊，你若差一音，意思就全无同。安尼好，来，恁吼慢慢啊用，也若有客欠，则搁甲我开声嫌。安尼我来去无用。阿华，来，请用啊！行来去哦！淡水来，淡水饲牛伊着丢，重啊伊着暗暝伊着丢啊伊着真欢喜啦。淡水饲牛伊着暗暝伊着丢，伊着山坪来，饲牛食草伊着丢，重啊伊着暗暝伊着丢啊伊着真趣味哦。阿明、阿贵，原来是杨先生哦。奇怪，你边仔哪有一个外国人？伊会害人无？你免惊，伊袂害人啦，因为伊都初来台湾，台湾话无啥会晓讲，所以我要请恁做伊的先生，暗时才来我遐。我教恁汉文，你叫阮做伊的先生，阮都袂晓教呢。你着陪讲话就好咯，好，遮简单哦。哎哟，真趣味，教伊台湾话，我嘛会当甲你学汉文，安尼毋就是一兼二顾，蒙拿兼洗裤哦。一兼二顾，蒙拿兼洗裤，真好！我阁加学一句台湾话。哎呦，我的喙齿哦！哎呦，阿明，你是安怎？伊爱食甜啦，阁唔洗喙，所以咧喙齿疼。喙齿疼死我！来，我看卖咧。原来就是酒气啊！我帮你甲喙齿挽起来，妈呀，会疼咧！袂啦，来，我较细腻的，较细腻。
介牧师，无想讲你也会晓挽喙齿。我对加拿大开始就学各种艺术，希望将来会当帮助真侪人。嘿嘿，我的喙齿讲袂听咧。我甲恁学台湾话，阁会当帮恁挽喙齿，嘛是一兼二顾，蒙拿兼西裤。啊，实在学了真紧。那照安尼继续落去，阁无偌久吼，你台湾话就真会晓讲咯。啊无安尼好啦，今晚吼来阮兜啊，我叫阮母啊，加煮几项菜，你来互阮请好无？嘿，无喏，今仔日先来阮兜啦，明仔载吼才去恁兜恁请啦。妈呀，先来阮兜啦，先来阮兜才对啊。好啦好啦，你莫吵咯，一人一工毋就好咯。好啊好啊，介牧师，你真有福气，毋但会当学台湾话，阁有人请食饭，安尼毋就是一兼二顾，蒙拿兼西裤？对对对对对。